位在台东东河乡的太原国中以培育棒球选手出名，但是台风横扫过后，像是被轰炸一般，棒球场围篱被摧毁，设备也损坏，预估损失上千万。而在花莲的玉里高中，也有30年老树倒塌，还好师生都没有受伤。 台东东河乡太原国中像是被轰炸过一样，屋顶铁皮被掀翻，大树倒在阶梯上，太阳能板更是一块不存，垂落到地面。不止室外，就连室内也满目疮痍，玻璃碎落一地，书柜、桌椅统统倒地，地面上夹杂着碎片和树叶，还有通往图书馆的大门整片掉落。那个横杆都不见了，不能用了。以培育棒球选手出名的太原国中被台风摧残，心疼的莫过于球队的成员与教练们。全部都挂了，差不多8成吧，8成挂了。校园被台风扫过，球场围篱整个垮掉，就连设备也被台风吹走，损失惨重。他在窗户那边一直看，哇，吓到。 吓到，不是很恐怖，是超恐怖。海葵台风9月3号从台东东河乡登陆，位于登陆点的太原国中灾情惨重，重新整理少说也要几百万元。学生安全最重要了，那个东西坏了可以修。同样惨遭台风侵袭的还有花莲的玉里高中，30年老树倒塌，撞破栏杆，横躺阶梯上看不到树顶，因为已经遭摧断。这一棵是学校里面的南洋杉在台风夜的时候它倒塌。 校方表示，老树不敌强风倒塌，但也因此意外发现老树被白蚁侵蚀严重。海葵台风强势侵台，不少校园也受到波及，幸好没有造成学生和教师人员受伤。现在只希望能尽快恢复正常生活。记者台东花莲综合报道。